屠龙小弟，要不要来和我叙叙旧？下次若是我切磋赢了你，定要让你再也吐不出屠龙小弟这几个字。屠龙，此处当以破阵为先。我只是来取回我的东西，就此退下，我还可以饶你们不死。阁下还真以为桃花岛是可以任由你来去自如的地方了？万事皆有善恶因果，不若自寻天道。姐姐，这些人是谁？来者留步，可没有人允许你们踏入绝情谷半步哦。我们只是帮这位姐姐清理了一下绝情谷的亡灵。你要是能少提几次亡灵，我们会更安全。